他呀，给他兄弟们买房子，他又去借钱。你借钱不要紧，他不上他的朋友那借钱，他背着我上我朋友那借去了。我知道以后吧，我第二天就凑够了钱还上人家这10000块钱，我觉得能丢人，人家都要上门来了。我说我从来没有借过钱让人家要上门来的时候哈，我就说40多了找了这么一个人呢，我说一点都不通情达理的。我一看没办法，我说离婚嘛，他也说离就离，我们这样就去离婚了。离婚以后呢，撵他走他也不走。等于你就住在他那个6-7平方米的房子里了。不是，他那6-7平方米的房子拆迁。哦，拆迁了。对，拆迁以后嘛，拆迁以后，我就在我们单位要了一间房子，他就跟着我住，我撵他走，他也不走。不走怎么办？他说：“你看我的表现吧，求求你啊，怎么着？”我说：“哎呦，你怎么这么黏？我俺真受不了了。”等于离了婚，他没离家是吧？哎，他没离家，我也觉得丢人呀，本身。腰疼，你是钓鱼还是给他揉腰？以后我从现在开始，我给他揉腰，不钓了啊！哎，不钓了啊！不了，他现在还喝酒吗？不相信，他还喝酒吗？喝酒。现在是一年喝个一两回，过节了朋友在一块儿是吗？那是一年喝一两回？不是，没老几，我宁愿戒酒戒玩都行。你看他在这顶上说的很好，在家的时候啊。要是干嘛了，他都恨不能给你个跪下的伙食啊！你爱人比较喜欢喝酒是吧？对，比较喜欢交朋友，所谓的交朋友，狐朋狗友，贪玩呗。对，不关心你。对，不照顾你。对，我实际上对他的感情太，因为我总是10多年了吧，前些才5-6年我就离婚了，孩子还小，这10多年了，给我离，我坚决不离。我们为什么不离呢？媳妇就是好啊！哦，他好啊！哎、我就看他好处啊！我没他从我眼里，他有缺点吗？在我眼里没有缺点。你听他无脸翻谈，他一句实话都没有。啊、我也不图东西，我也不图财产啊！哎，我只图你这个人，只要对我好就行。因为什么呢？女人到这个年龄啊，实在是。不好走这一步，走出这一步去再走一步，就显得太不是个女人做的事了，我都觉得。行，明白了，听明白了，听明白了啊，难了啊，来听听老师们怎么说吧。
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先生刚才说了有一句话，我印象非常深刻。您说，大事儿绝对没有让他失望的地方，都是一些小事儿。可是你知道，能促成离婚的原因，往往都不是大事儿，很多的家庭都是败给了小事儿上。如果您一件又一件的小事儿让对方失望透顶的话，那最后这个婚离的会比大事儿出现的时候离得还要快。大姐，我觉得您就是太没有自己的原则和底线了。我老觉得什么这么大年纪再离婚让人笑话，他就是拿住了您这个弱点，觉得您心软，发生了任何的问题只要一哭一跪一跟您说好话，您就心软同意了，原谅了，这就是您最大的问题。如果真的觉得这个日子过得特别委屈，而且有底线，亮清自己的底牌是什么，就按照你心里想的那个方向去努力去做就行。对，好吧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沙老师。